平时干到50多11的7个油肯定是不对的。油耗高的问题找着了，全修一趟得了嘛，看哪有问题啥的。您唐山哪的呀？我唐山玉田的。玉田的。我孩子他姥姥是唐山乐亭的，油耗显得有点高，跑高速应该不至于这么高。油耗高的问题找着了，看到吗？这个就是偏轴，方向盘调教太频繁了。它正常其实就相当于一个油气混合物在缸头里一爆炸，你就开始正常工作了，是不是？然后它这个火柴上下运动，你现在肯定它是爆震是有问题的，它不属于正常那个爆燃了，就是跑着感觉机舱里有那个烤机油的味儿，是吧？站住的时候跑的时候没有，就等红绿灯的时候。这换了个副厂的，好家伙，这个漏油换那个国产这个垫儿就行了，这正常是这个有个垫儿，这有个垫儿，叫激励度垫儿。这个他给你换了个副厂的那个，这我不知道，这个是咋事？这车，他不给我占工程嘛，给钱嘛，完了打车不给我打车，我都给闹过来了啊。行，你看别人看那是漏油了吧？对，就那能看见都是那。是因为这个他没弄好，你看这全是油啊。气门盖这儿，气门盖漏油，激励度垫这是他他这肯定换的东西不行。然后这个废气这管漏油，漏的油皮垫上都是油。底下是不是也漏油啊？那个机油流体壳啊，流体壳垫是吧？不没事，这漏油都是通病小事，到公里数了，这个不属于疑难杂症，没事。直接咱溜一圈去。走，拿来，看它底盘有问题了。干吼的感觉有点大，但是跟动力没有太匹配。想要加速跑到80迈，我得干到4000转起，是吧？转速太高了。你看踩刹车啊，看框亮了吧？我也感觉出来这个，但是我不知道咋回事。软比胶套的裂了，有间隙了。那个你一踩刹车，发动机往上一压，俩胶套的使劲儿。咱们这个保养说一下，以后保养加7升机油啊，加7升机油，就7小桶。因为我现在刚才测你的油，机油液位的中线呢，他给我加6桶半好像是。对，你听我的加7桶。你要他们查4S店的档案是让加6.5升是，但是咱们毕竟机器它老了，它间隙变大了，不要把这个，很多人会把这个误判成烧机油的，知道吧？很多人就会好像你烧机油了，不是那样的。7升机的7小桶啊。行。不要换副厂的，换副厂肯定会串机油的。副厂不用看，肯定有机油，来看一眼有吗？有，知道，我们录了，看看有。咱们这个房内打下测试啊，看它这水管啊，水壶这块啊，水壶这块漏水啊，水壶这时间长了啊，老化。电脑检测23高爆震，然后这个活塞拆下来之后，发现是品牌的，它就是因为电荷不良导致发动机爆震爆锅码，就是因为换的品牌的质量不行，经不住。看它气门油缝啊，这块啊，气门油缝啊，漏油现象啊。经过底盘细致检查，除了胶套老化造成异响以外，主要都是漏油漏水的通病问题。车子整体工况没啥大问题。如果平时维保中使用原厂件或者真配件，车主也许就不用跑这一趟。油耗高主要原因之一就是缸内积碳过多造成的。使用核桃砂将积碳清除干净，帮车主恢复车子动力，并把油耗给降下来。配气阀盒盖是一体的，我们更换了原厂气门室盖，用个10年8年都不用再担心漏油了。水路老化问题，这次帮车主统一更换掉。接下来处理底盘漏油的问题。处理漏油前，先把油底壳清洗干净，否则车内还是会有机油味。去掉油泥后，换上新电，开始回装。老化的胶套，原厂也有单独胶套提供，不用换掉整个总成。
更换掉漏油的变速箱底壳，打好扭力和质检标记后，开始进行交车前的路试。每年清洗一次水箱，可有效预防发动机高温。最后再对底盘油泥进行彻底清洗。至此，漏油漏水问题已经全部解决。欢迎大家收看和关注。